要分离，我眼泪就掉下去。有缘千里能相会，人生何处不相逢，我们一定有机会再见。我会牢牢记住你的脸，我会珍惜你给的思念。我睡过你的房间，喝过你的水，吃过你的剩饭，亲过他的嘴，这回是Round 2，主持人。